对呀，没听说吗？这姑娘是城主从城郊买回来的，城主年纪都快赶得上他爹了。我说嘛，这姑娘又年轻又漂亮，怎么会愿意给城主做妾？哎呀，好，别说了，喝吧，喝吧，来。好，来，城主，恭喜恭喜啊！来，恭喜啊！城主，来，敬你一杯，恭喜！奢靡、愚痴、饕餮、淫邪，汝等罪孽深重，配得上一曲淫杀。方才言道，豪府满门上下100余条性命，竟于顷刻之间齐齐毙命，死者个个体无外伤，唯有双耳汩汩流血。此情此景，不由让人联想起武林失传的阴杀功。话说10年前天都峰上，江湖7大高手鏖战前朝国师一阙阴阳，那一战打的是昏天黑地，血流飘出，终是换来了江湖如今的太平啊！其中，周地楼方舟方贤主所倚仗的，正是那阴杀功。据说周地楼除去方贤主擅琴，其余弟子也分别擅长笛子、琵琶和鼓。怎料4年前方贤主竟遭人暗算，周地楼也从此荒废。
几名徒弟更是生死未卜。而今，黑衣琵琶客携阴沙宫祸乱江湖，肆意妄为。亦有人云，此人正是那场变故中失踪的周地楼传人。中原剑会剑主邵延平得报，即派其关门弟子单丰堂钟春季，率剑会弟子远赴雁县，是要将此江湖恶徒缉拿归案，血债血偿。钟女侠，此人刚刚交代了黑衣琵琶客的相貌。我知道的都说了，其他的我真的不知道了。我真的不认识那个人。杨城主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到底是谁让你用刑的？钟女侠，你可知道，在婚宴当天的惨状？那可是死了100多口人啊，只有他毫发无伤，此事极不寻常。我怀疑他就是凶犯的内应。何况郝大哥对我有救命的恩情，我就想尽快问出凶手下落，所以才会。杨城主，你有证据吗？滥用私刑有违剑会宗旨，城主不会不清楚吧？先把人放了。来人，把疑犯给我放了。是。杨城主，他还不是疑犯。这里发生的一切，我都会如实禀报给邵监主。姑娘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不用害怕。多谢姑娘。不着急，没事了。我问你几个问题，姑娘只需照实回答。中原剑会断不会冤枉任何人。姑娘，请问，案发当晚你都看到了什么？有没有听到过什么不寻常的声音？当时我听见一阵摄人心魂的琵琶声，突然间感觉四肢无力。意识也变得有些模糊，不知道过了多久，我慢慢苏醒，四周变得异常安静，静得让人心里发慌。大婚之夜为何不笑？说话呀，阿谁姑娘！记住我的样子，我们还会再见面的。
留下活口来指认自己。为什么？管他为什么，这次我们终于知道他的相貌。禀城主，凶手找到了，人就在城郊10里外的金叶寺。施主们，这是……找人，不知施主要找的是哪一位？说，寺里那个年轻的人在哪儿？别跟他废话，进去搜。杨尚卿，你怎可对无辜小孩下如此重手？你究竟是燕城城主，还是黑道匪首？小师傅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他们是什么人？是他们把你打成这样的吗？快走！施主小心！中堂主别忘了，此案牵连颇深，金叶寺胆敢窝藏疑犯，每一个人都可能会是帮凶。我进去搜。是。老子好不容易得空睡个觉，来了一群野狗乱吠。我数3个数，还留在这不走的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你是何人？1。给我搜！是。一环渡月，你是天上云，池云。你把阿邪姑娘带到哪儿了？看这人的轻功，一定是那个人的小弟。是。老子是不是黑道，还轮不到你这孬种来评说。池云，快交还阿邪姑娘！好让你们带回去，继续拷打。中原剑会会彻查此事，勿枉勿纵。你强行掳人，同样犯法。什么破中原剑会，能管到老子头上？她叫凤凤，她刚刚被吵醒，可否请姑娘帮忙哄一哄？
姑娘，见过。容貌确实是一模一样，可眼神却完全不同。现在还有谁想要进去吗？内院的这位高手功力匪浅，我们打不过，但在下必须见他一面，才能排除嫌疑。还请带路。钟姑娘，你……雨霞，有种！我欣赏你。行。剩下的人回去等消息。喂，你说什么？钟姑娘，你要是敢动钟姑娘一根汗毛，中原剑会的少剑主是不会放过你的。刚才他说什么了？啊？施主画上这剑，不要着凉了。唐丽慈。啊，谁姑娘？刚才是让你帮我照看一下这位姑娘，没让你来抢我风头。谁让你帮了？你打输了吗？我堂堂天上云，既然没输，那就不算帮忙。有道理啊。他就是凶手吗？凶手像他。像，身量样貌一模一样。可是，适才亲眼所见公子的阴杀之术，公子莫非出自江南州地楼？在下中原剑会钟琛记，烦请公子协助调查3日前豪府血案。志云，起来。我起来。敢问公子，3日前戌时至亥时之间，人在何方，做些什么？谁可以作证？你明知非我敌手，为什么要进来见我？若我身亡，便证明公子与血案相关，以我一人之命换得一个真相，值得。你是邵延平的徒弟？邵延平正是家师。果然是这样，不然怎么会说出以命换真相这种话呢？你明知非我敌手，为什么要进来见我？在下奉剑会之令查案，如果阁下闪烁其词，只想折辱在下，那就莫怪在下以嫌犯的名义缉拿你。你明知非我敌手，为什么要进来见我？唐狐狸，你
时何止把喉咙喝坏了，怎么就会这一句话？我明白了，唐公子，周某会再来的。阿谁姑娘，我带你回去。阿谁姑娘留在这里会更安全。那就劳烦唐公子，照顾好阿谁姑娘。钟姑娘，谢谢你。姑娘不必客气。唐狐狸，你和那姑娘打什么哑谜呢？阿谁姑娘，你知道我问的是什么问题吗？合着就我一个人搞不懂是吗？既然搞不懂，那为何不问呢？我这不正在问你吗？问我又不会有答案。我问邵延平徒弟去。赤云，你若见到钟姑娘，再帮我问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什么事情是在喜宴上所有人都做了，唯独新娘没有做的？行吧。既然公子并非凶手，那为何你们二人相貌一模一样？自然是因为我们曾经相识。公子知道他是谁？一位仇敌，假扮成我的样子，来向我寻仇。撤！撤！池少侠，你的跟班们呢？我让他们先去豪府了，我想一个人先去探探。池少侠匆匆赶来，是有要事吗？唐狐狸到底跟你说什么了？唐公子方才问了我3个问题啊，池少侠不是也在场听到了吗？没听懂。啊，唐公子问我的第1个问题，为什么要见他？是因为剑会要我调查豪府灭门血案，我领命而来。至于第2个问题，看上去是同一个问题，但其实意思各不相同。就是唐公子若真是凶手，我们显然不是他的对手，那为什么他不杀了我和阿谁姑娘？且为什么不逃？哦，原来如此。那第3个问题呢？啊，第3个问题呢，唐公子想问的，其实是你为什么会怀疑我？这便是要我去想阿谁姑娘指认他的理由。记住，而这个理由，当然是因为阿谁姑娘见到了凶手，能指认唐公子与凶手形貌相同。懂了。让他直说不就完了？还有个问题，是唐狐狸后来让我问你的，有什么事情是喜宴上所有人都做了，但新娘子没做的？这案件迷雾重重，已知者中唯一可疑的，便是那杨尚清了。你是怎么猜到杨尚清头上去的？因为阿谁姑娘明明是受害者，但杨尚清却对她用重刑，显然是急于结案。那么他作为凶手的可能性极大。我早就觉得那个姓杨的是凶手。但是仵作又说，这受害者死于阴杀宫，浑身没有任何外伤，只有双耳出血。你说，这阿谁姑娘也确确实实看到了外貌上形似唐公子的黑衣琵琶客。可这什么琵琶客，一根毛都找不到啊！那我们现在不妨考虑一下唐公子的另外一个问题：什么事情是所有人都会做，但是新娘子却不会做？上的无骨鸡，上好的桂花酒。哎，客官，客官，本店新到了一批肉质特别鲜嫩的乌骨鸡，再配上那个桂花酒，味道那叫一个绝啊！怎么样，尝尝去？那我们
是喝酒。喜宴上所有人都会做，但是新娘子不会做的是喝喜酒。走，验尸。结账。玉觞美酒陪欢宴，谁料这美酒变毒酒。没有中毒迹象，难道我们猜错了？也是，如果真的中毒了，仵作不可能查不出来。唐狐狸都这样问了，应该是没错。你这么相信唐丽子？谁相信他了？只是他整天一副胸有成竹的表情，8成就是想过才说的。所以方向一定没错，这死状确实像阴煞宫啊。假作真实，真亦假。难道说，赤云有没有一种毒能够让人双耳流血，像是阴煞宫所杀，却难以辨别？哪有那种毒啊？有，百步杀。百步杀？哎，不混黑道，不知道这些下三滥的东西。此毒无色无味，毫无药性。若溶于水中，便是神医也难查验。可在1个时辰内接连与桂花酒服用，便会产生剧毒。症状便是两耳出血。怎么证明？水解。煮菜、炒菜都需要用到水，宴会开始前，宾客也要喝茶水，所以水井里面肯定有线索。我去酒窖找找桂花酒，你带着人去找宴席剩下的酒菜。如果我没猜错，那里面都不会验出毒。一会儿水井集合。果然如你所言，酒和菜都单独验不出毒来。现在将酒水混在一起试一下，就知道我猜的对不对。果然有毒。艳羡人人皆知，好温后最爱桂花酒，适逢新婚，肯定会拿桂花酒来招待宾客。主人敬酒，除新娘之外，所有人都得喝。时间差不多了。仵作验毒只会验咽喉银针是否变色，但百步杀与桂花酒却是分开通过死者咽喉。他们应该想到了，这就是仵作没有验出中毒的原因。这就证明他们不是死于阴杀。够了。唐狐狸，没想到老子这么快就找出答案了吧？这老子见多识广，才能这么快还你清白。就这还不对，老子好像被算计了。怎么了？唐狐狸怕你不懂毒物，找不到真相，所以就说了一堆让我听不懂的话，让我好奇，然后让我帮你解谜，帮你找到这个真相。这钱傻了，这个唐狐狸又骗我！昨日那一招阴杀铿锵有力，看来伤势已无大碍。不过施主想要续命，还是不要动武为妙。也罢，这半年施主在此养病，无人找过施主，施主也从未离寺。可这红尘俗事，依旧会沾上身来啊。方丈是嫌弃唐某，昨日带来麻烦。施主带来的不是麻烦，池施主在寺里偷吃鸡肉才叫麻烦。施主带来的是因果。方丈，什么才算为因果？作者为因，受者为果。若有人因我而杀人，有无辜因我而受害，这算不算是我的因果？那要看施主是否知情，又是否去阻止。若因我阻止，反而死更多的人，
这算不算慈悲？风吹屋上瓦，瓦落破我头。我不怨此瓦，此瓦不自由，是风的错，瓦的错，还是贫僧站在屋下的错呀？是大师的错。大师下错了，这盘要输3目半。阿弥陀佛，真有趣，是假问亦是真问，真真假假，假假真真，怕是连自己的心都给骗过去了。在下姓方，草字平斋，绰号无忧无虑。平生少做好事，替人送信，倒是第一种。唐某在一座很神秘的楼里买了条消息，却忘了告诉他们，最好请个话少的人来。哦对，消息已经送到了，巧了不是？有个人也委托你委托的这座楼，拜托我们将那东西送上来，只是不知是真巧，还是假巧。哈哈哈哈。半之玉笛，施主，难道这就是你的因果？施主，施主，疼吗？像我这样的人，怎么会知道什么叫疼呢？唐某先去看看阿谁姑娘。啊，赤云，我还是觉得有点不对劲。哪不对劲？杨城主的动机是什么？这还有什么好猜的？左右不过利益2字。如果真的是这么直白粗浅的理由，那便证明杨城主不是什么大智之人。可为什么他能用阴杀功来为自己掩盖罪行？什么意思啊？郝文侯与宾客死状凄惨，阿谁姑娘又没看清形似唐公子的黑衣琵琶客。可我们已经证明，郝文侯与宾客都死于毒发，那黑衣琵琶客从何而来？4年前，周地楼一夕之间覆灭，阴杀宫早已绝迹江湖。如果杨城主真的能找到一位阴杀传人，来为自己掩盖下毒的罪行，那他一开始就不会选择用下毒这种卑劣的手段，而且还做得如此隐晦，像是在隐瞒什么。你是说，有人要害唐狐狸？你要干嘛？把杨尚卿给我，打3天，他连隔壁城丢的狗都承认是他偷的。等着。哎，池云，不行，这是屈打成招。快点，慢点！这是我祖传的花瓶啊！我的花瓶！帮主，你干什么？你们哟，把银子都摆地上了，是瞒不住了，准备跑了？所有人听着，能杀了这个家伙的，我赏他1半的黄金！给我杀！杀！杀了他！
侠功夫实在了得，这银两都是你的。来人，帮大侠拿过去，拿过去。说吧，为什么要害唐狐狸？公子请进。姑娘刚刚从牢里出来，便有心情玩弄这种小玩意儿。今日见到凤凤，心生喜爱，加之这些时日经历跌宕，总想找些事来分散心神。阿谁此举逾矩，还请唐公子和夫人莫怪。没有夫人，她是我随手捡来的。如此可怜，幸好遇到了公子，善心收留，仔细照拂，亦是一种缘分。你错了，不过随手为之。想知道收养孩子是什么感觉？但你不还是给他起了名字？有了名字，就有了羁绊。千载逢无力，断行旧日词。那就叫你唐丽词吧。如今看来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不是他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姑娘，你嫁给郝家，是卖身葬父，横遭此难。若觉得心中难安，不妨去寻方丈，求一道清心平安符，很是灵验。好城主恩情，阿谁无以为报。阿谁姑娘，你令唐某疑惑，你身在局中，却对这一切一无所知。我看来，你不过是他用完即弃的棋子，一个借以开局的引子。可我又做错了什么？要当这弃子？若我是弃子，那公子在此局中，又是扮演怎样的身份？赤羽，你在做什么？周姑娘，周姑娘，你快救救我！他要杀我！给我一炷香，他什么都招了。赤羽，中原剑会绝不能屈打成招，真相要靠明察。这证据都摆地上了，你瞧不见吗？他就是派人偷偷跟着我们，发现事情败露，想要卷款潜逃。什么叫卷款潜逃？我这是杨城主家的，请你解释一下，你搬运这么多金银财宝是从哪儿来的？我赚的呀！我也是一方城主啊，我只有这么一丁点积蓄，不应该吗？我还有再装！好，我说，是我杀的，郝家的100多条人命都是我干的，都是我害死的，都是我害死的。那你为什么要陷害唐丽慈？死到临头还嘴硬！不是的，我没有想要陷害唐丽慈，不是我，是那个人，是他逼我这么干的，就是他，就是那个黑衣琵琶客。什么黑衣琵琶客？何时？在哪儿？他不是人，他是鬼。那晚我离开郝府，又后悔又害怕。
下毒灭门，背信弃义，你做得很好，值得惨死的奖励。别杀我！你要什么，我都给你。你别杀我！你向郝家100多口人下毒，他们本该死得无比凄惨，而本尊则以阴杀让他们在美丽的幻梦中死去。你若还想安享城主之位，就带中原剑会的人去郊外古寺找我。看清楚了，这是你唯一活命的机会。就是他，就是唐丽子，就是唐丽子。公子说，凶手是你的仇敌，可若真的如公子所言，他如此嫁祸陷害于你，公子为何不以眼还眼，以牙还牙？还是说，他并非仇敌，而是仇敌，也是曾经的朋友。阿神冒昧，敢问公子是怎样的朋友？怎样的朋友？急什么？那么久未见，你没有忘了我们那些过往才好。一个恨不得上天下地也要杀了我的朋友，一个我恨不得上穷碧落下至黄泉也要找到的朋友。阿言，这半年来，你一直避而不见。其实那一日，遥想当年，十里花下，师兄教你我主梅3人行，春和日暖，岁月正好。可如今十里花依旧，4人已云间。师兄走后，主梅也不知所踪。这周地楼就剩你我2人。阿丽，这支曲子是你当年所写，今日我们再为它奏一次，如何？儿时细作，怎比得上师兄所撰的名篇？我却觉得，这支曲子是我听过最好的曲子。唯有此曲，才配送你上路。
非你带伤赴约，怎么会轻易中我的蛊？唐丽子，我恨不得将你千刀万剐！阿言，自那一别，已是4年了。你杀我1次还不够，如今又以豪府血案引我入局，再杀之。既然如此，我便遂你的意，看看4年后，你还能不能杀得了我。就是唐丽子，就是唐丽子，就是她，她让我这么说的，不是我，求你们放过我，放过我吧！江湖上出了如此穷凶极恶之徒，危险！少给我装疯卖傻！你为什么要杀郝长春？为了钱，还是有什么把柄在他手上？是因为……什么人？赤云！星鬼酒仙丸。江湖事，江湖了，不是你杀我，就是我杀你。主仆亦可为财反目，兄弟也可背义相杀。说到底，人心难辨魔考，辨定
皆是剥削。阿弥陀佛，是非善恶，不过一念之间，放不下的必是一念。施主聪慧非常，苦海自渡，贫僧相信你终会抵达彼岸。阿爷，我来找你。论轻功，谁能比得过我天上云迟云啊？哎，留下！信燕，你是雁门的人。雁门还有这绝活，早知如此，老子也养貂了。这个迟云上哪儿去了？钟姑娘，钟姑娘，还谁姑娘？这是哪儿来的船啊？阿谁姑娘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是唐公子带我来的。他说在这里会遇到你们。迟云号称天上云，你是追不上的。唐公子为何会在这儿？阿谁姑娘又为何也来了？既然要追捕凶手，自然要带上苦主。钟姑娘所寻之人已西去数十里，走水路更快。你竟都知道了。可那人身法极强，绝不是什么普通高手。有天上云在，人丢不了，而我们也追得上。不过，唐公子为何会笃定迟云会往这边来？在下并非笃定迟云的行踪，而是笃定凶手的去向。公子此言，竟是已经知道了凶手是谁？唐某因为自身的私事，也打探到了许多消息，而刚巧有一条线索，就指向此处。半年前，西风剑侠风传香于榴莲小筑中离奇失踪，现场只有风传香归家的足迹，而无离去的足迹。据传，榴莲小筑中有2个人居住过的痕迹。风传香失踪后，这位神秘的同住人亦不知所踪，而答案便在这一物之上。燕翎，羽长而韧，色润灵风，这并非普通的燕翎。信眼，雁门的信眼。雁县东去100里，便是雁门。此河流贯东西，
凶手若不想牵连雁门，定会西去。即便途中生意转而东飞，也会正好与我们撞上。可是，这不可能啊！钟姑娘何出此言？这雁门是什么地方？雁门最早乃是绿林出身，后被前朝招安，成为了驻守雁门关的军户，一手训雁术十分了得。10年前天下大乱，剑会率领众高手围杀一阙阴阳，雁门提供了不少关键情报。这门主江飞羽脾气暴烈，但性格却最是护短，所以雁门的弟子最是注重情义。江湖上有句话，宁犯阎王客，莫欺雁门人。听起来是个名门正派。不是听起来，是本就是名门正派。杨尚卿原本也是名门正派。这是我从杨尚卿身上所得。实不相瞒，家师此次派我下山，不仅是为了豪府血案，也是为了这件事。这些丸自一阙阴阳死后便已绝迹，不知唐公子有何看法？星鬼九星丸，我亦有所关注。初四，便是唐某之看法。那钟姑娘，先别担心了，过来吃些茶点吧。说吧，你小子什么身份？谁派你来杀人灭口的？不说话就没事了。你不要逼我！哼，不逼你，不逼你，我陪你跑下100多里路，玩呢？小鬼，别吞吐啊！蝼蚁尚且偷生，千万别服毒。迟云，你退步了。老子还没用全力呢。
就到这儿吧。哇！当场给爷爷跪下！那个灭口阳上卿的杀手，竟然是江澄。钟姑娘认得他。江澄是雁门少主，为人正直，侠肝义胆，与西风剑侠是至交好友。两人常在剑王城辖下花溪一带出强扶弱，并称花溪双侠。半年前，西风剑侠于家中离奇失踪，江少门主也没有讯息，他怎么变成了这样？念叨啥呢？蓝狐狸，你念叨啥呢？我还得审他为什么要杀杨尚卿呢。有人受伤了吗？装什么？我确实是不记得了。江少门主，你认错人了。我不是什么江少门主。我1年多前在中原剑会见过你跟风剑侠，不会有错。既然知道身份了，也不用问了，老子直接将他带到雁门去，让雁门的人替他解释不就好了？小心！唐公子，你受伤了。公子受伤了，还是不要乱动为好。你不怕死，是担心自己的所作所为败坏了雁门的名声。唐狐狸，还真被你说中了。什么狗屁雁门，就是一群脏东西。住口！你根本什么都不知道。老子应该知道吗？星鬼九星丸，这血丸又重现江湖了。我原本以为我认错人了，看来我没有。你确实认错人了，我不是的。你中毒已深，经脉逆行，命不久矣。你不怕死，但你也不想现在死。你还有事情没做完，对吗？若是人多的地方不愿开口的话，我们换个地方单独聊。有什么事情是不能当众说的？这唐狐狸，神神叨叨。阿谁姑娘，方才唐公子的伤势如何？钟姑娘安心，带我回去再为公子上一些药，便无大碍。不过池公子，这星鬼九星丸究竟是何物？为什么你们每个人提到都是一副谈之色变的模样？那是前朝国师极乐教主一阙阴阳用来操控人心之物。操控人心？江湖呢，向来以实力为尊，谁不想冠绝武林、出人头地啊？但不是每个人都有这个实力和天赋的。人心不足蛇吞象，没实力的想变得有实力，而有实力的人想通过走捷径变得更强。服下这邪丸，功力便能突飞猛进。所以一开始啊，星鬼九星丸就是被当成补药流行起来。但马上这些人就发现自己被坑了，
为什么？服用邪丸之人，须得终身服用，否则就会发狂而死。于是掌控邪丸之人就掌控了这些人的性命。一阙阴阳当年就是靠这样的方法掌控大半个江湖的。1年多前，我与家父发生争执后，便去投靠传香。我们一起住在花溪山上，切磋武功，行侠仗义。那段时间，我武艺突飞猛进，我以为是传香陪我练功的缘故，可谁知道，他竟然暗地里服食邪丸，还掺在饭食里给我。后来我知道这件事后，去质问他下药的缘由，他不肯告诉我，只让我相信他，说他会帮我。江城，请你相信我，我会帮你的。我不要他这种所谓的帮助，我也不需要靠这样的方式得来的功力提升。自那之后，我坚决不肯再服食邪丸，要让传香帮我压制邪丸的毒性。只是这个过程真的太难了，大到我一想起，脑子就似一片空白。直到半年前，传香突然失踪，只剩下我一个人。我找遍了各处，也找不到他的踪迹，便带着传香购买的邪丸，想追查他购买邪丸的途径，就这样一路查到了杨尚卿身上。所以，你担心杨尚卿将此事泄露，让风传香、西风剑侠的名声扫地，才不惜冒着被天上云追击的风险，出手将他杀了。如果不是被追到走投无路，我绝对不会再用邪丸。风拂芦花地，月碎花溪山。我们曾是这样好的朋友。唐公子，我想找到传香，问他为什么害我。明明是生死相交的朋友，为什么要自相残杀？好的，唐某知道了。阁下很幸运，今日唐某心情不错，可以给你2个选择。一个是你现在死，如此，江湖上下便会立刻知晓雁门江氏勾结极乐教余孽，服用邪丸。另一个，在下帮你压制毒性，3个月后再死，我便考虑留雁门名声清白。条件呢？那个黑衣琵琶客，你见过他？是他透露出线索，指引你找到杨尚卿的，对吗？他和你长得一模一样。他四处杀人，又四处救人。他是个疯子。他在哪儿？他哪里也不在，却又无处不在。你找不到他的，只有他想见你之时，他才会出现。他可帮不了，因为他都难以自保。报！江门主，前面芦苇荡发现少门主踪迹。老狐狸！
什么情况？他怎么死了？你们看，那是什么？这东西是蛊。坏了，叶门定是把我们当成凶手。唐公子，这……唐狐狸，这叶门的验证在江湖上名声可不小啊！你小心些，千万别……杀人者唐立慈在此，愿回雁门受审。唐某甘愿俯首认罪，束手就擒，还请江门主暂替剑会主持公道。你疯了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他，是在下的同伙。啊？尊主，您交代的事情，属下都已经办得差不多了。只是您现在贵为风流殿尊主，别说是一个躲在艳羡破庙里的唐立慈，就算是中原剑会的邵延平，只要您愿意，取他性命也是易如反掌。属下愚钝，尊主为什么不直接杀了唐立慈，反倒耗费心力去做那些事？像他这样的怪物，直接杀了还有什么意思？杀不死，又没人性。唐立慈当然是个怪物。花无言，我说的对吗？红姑娘，尊主，你可不能让他轻易就死了。我能杀他一次，就能再杀他第二次。小红，你说，这次我怎么杀他才好？当然，要让他感尊主所感，痛尊主所痛，千夫所指，身败名裂，最后在外人的唾骂中凄惨的死去。来人呐！我跟他不是同伙，我就是一个路人，放我出去！我真的是冤枉的。嘿，你说这雁门，人在笼子里面，鸟在笼子外面，这雁门真是个不讲规矩的门派。真是小刀拿了定，开了眼了。诗云，别出声。怎么，有计划？耳朵疼。你，老子跟着你倒了8辈子血霉了！杀人者唐立慈在此，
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自己要进来，你自己进来就好了，你带我干嘛呀？我怕一个人无聊啊。你还带着这玩意儿干啥？这是他的鼓。你那个死对头？除了他，还有什么人能有这样的手段？那就算是这样，你也不至于束手无策吧？不如你先想一想，他有什么计划？栽赃嫁祸吗？先栽赃你害了郝文侯一家，再嫁祸你杀了江城。那就对了。哪儿对了？现在除非死人复生，否则没有人可以证明我的清白了。这是干嘛？张狐狸，下面看过来要煮我们呢！嘘，你真的太吵了，我有些后悔带你进来了。你不要磕你那个木头了，你想想办法呀！他煮你等会一壶18吃，谁都跑不了。办法？啊？可是我没有办法。那你这……因为我就没有想过要自己出去。唐丽子，你有病是吧？你是真有病，我确定了，你就是真有病。你他娘！江二叔，请您相信我，我以中原剑会弟子名誉保证，不会有错。够了，钟姑娘，你所言已未免太过骇人听闻了。成儿，他可是我大哥唯一的儿子，打小就是我看着长大的，他的秉性我是知道的，他怎么可能去服用那种邪药？邪丸确已流毒江湖。唐公子先前也确实在为少门主压制毒性，阿谁姑娘也可以作证。是。说够了没有？我知道，江城主，您丧子之痛有多么让人……可曾死过儿子？那你知道什么？你什么都不知道。哼！哎。大哥，大哥！江门主，江门主，江门主，少门主服食邪丸一事，背后定然另有缘由，等着您去查清，还少门主清白。若您因悲愤而忽视真相和证据，不就令真凶的奸计得逞了吗？我亲眼看见。在唐丽慈面前爆体而亡，唐丽慈自己都承认了，难道这还不算真凭实据吗？我今日就是要告诉你，杀人者唐丽慈，必受我雁门3刀6洞之刑。倘若我真是杀错了人，那过后老夫便自裁向天下谢罪，以命抵命。点火！他们要是真把老子放在火棍上，老子直接杀出去的。石云啊，很多事情只有到了绝路，才会出现转机。什么情况？好像玉兰香气。不是花香，是剑气。这剑气非一人莫属。是那位传说中失踪了很久的西风剑仙。
风传香。封剑侠，早前听闻封剑侠失踪一事，我还觉得奇怪呢。剑侠的身手如此了得，怎么会无缘无故的失踪呢？确实是遇到了一些问题。剑侠今日是来找长儿的，长儿已经遇害。我知道。知道为何还要熄灭那些火？便是要那杀人凶手受尽3刀6洞之刑后，再烧成灰，以祭奠长儿的在天之灵，你知道吗？某可以很肯定地告诉江伯伯，江澄的死牵连甚广。某与江澄乃是至交，断不会做出欺瞒您之事。你知道？确有蹊跷。若是江伯伯愿意相信某，可否将此事交由某来处理？哎，大哥，这不是长儿的？江伯伯，现在可以相信我。你想要如何？某想要那位唐公子。此事，老夫需要好好思量一番。长儿已经不在了，你为何还不走啊？你自由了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吧。走吧，走。爹爹，这焰哨好难学啊！爹给你这个木哨，在你学会用焰哨之前，就用这个木哨，好不好？谢谢爹爹。你来做什么？滚！老夫刚刚丧子，只想一个人待会儿。我自幼病弱，随家父卖艺漂泊时，见过2只落单的大雁，看上去像是一对父子。北地苦寒，老雁冻毙于滩涂之上，小雁绕着老雁的尸首一圈圈飞，直到家父挖了坑把老雁埋葬。我雁门人都知道，大雁最是有情。是啊，大雁最是有情。见到2只雁时，已是腊月，小雁已无力南飞。几日之后，寒潮骤至，它也随老雁去了。这根本就是愚孝。但是我懂它。我自小靠家父卖艺为生，家父离世前，最担心的也是我，所以，我卖身嫁给了郝文侯。你怎么这么愚蠢呢？你爹不会想让你这么做的。只有当爹的，才懂当爹的苦心，但也只有当子女的，才能明白孩子对父母的如母之情。我怎能让我爹葬身荒野，无处埋骨？江公子身亡前，一直心挂雁门青云，甚至不惜自尽周护。
他在意他自己爹所在意的一切，胜于自己的生命。一个傻孩子，他为什么就不明白，他的性命才是爹的一切？我们都会为了亲人做出自认为对的事，但这样真的好吗？你也舍不得离开雁门，舍不得离开爹吧？啊！成儿！风拂芦花地，月碎花溪山。唐公子，初次见面，在下风传香。唐公子，怎么了？月色不错啊，不是吗？惭愧，好友离世，某还未有心情欣赏此等美景。听闻唐公子是江城身故前见过的最后之人。江城生死前，身旁除了在下，的确没有旁人。江伯伯骤逢丧子之痛，捉拿了公子，令公子受屈，还请公子不要见怪。封剑侠可真是君子啊！难道他们没有告诉你，我已亲口承认杀害了江城？唐某自作自受，算不得委屈。我虽不知公子为何要揽下这等罪名，可是听封剑侠所言，你是笃定我不是凶手？对，因为毒不是你下的。他们怎么给我们放下来了？什么情况啊？因为封剑侠给唐公子做了担保，江门主不信我们，倒是很信那个封剑侠。是那个失踪的风传香？是。料想他失踪一事应该也只是讹传，不过幸好他及时赶到，虚惊一场。某来此，就是为了缉拿真凶，替死去的好友报仇。请公子助我，这对在下有何好处啊？真凶归案，公子自然洗刷嫌疑。这不算好处。诚然啊，即便某不出现，公子也定然有方法逃离。但是据某所知，唐公子先是卷入了郝文侯灭门一案，出寺不久，又成为了杀害阿成的疑凶。唐公子，即便你能逃出雁门，又能保证没有下次吗？难道公子愿意自己所过之处处处冤案，最后成为江湖公敌？封剑侠的消息还真是灵通呀。某在江湖漂泊，朋友不少。既然朋友不少，为何偏偏找唐某帮忙？因为此次的敌人，比我们想象的要强大。我们？对，我们。某相信，我们有共同的敌人。
池大哥，你醒了。雁门那群杀千道的莽夫呢？江门主已经带雁门弟子都回去了。就回去了？这么轻易？江门主走之前也提出了条件，最迟7天，唐公子要帮封剑侠查出江少门主食用星鬼9星丸一事的真相，给雁门一个交代。我问问他去。某今日只能喝到这里了，若是江城还在的话，定是要与你再喝上一壶，喝到尽兴的。没想到，风兄的酒量竟如此之好。某的酒量平平，只是酒逢知己千杯少而已。不是吧？你们俩才认识多久，就成知己了？我怎么不知道唐狐狸你这么爱交朋友啊？池兄，哎，担不起，你还是叫我池云吧，或者池大侠、池寨主都可以。好了，今日还有事要做，要饮好茶，解酒。是急是急，只是某并未随身携带茶叶，现在也不好去找江伯伯讨要。风兄莫急，唐某有。池云，看茶。你让我给他倒茶，你不愿意吗？不去。好吧。又疼了？疼你还喝这么多？跟这个不知道哪冒出来的人装什么自来熟？所以，我想喝好茶，解酒。臭！等着吧，老子就是贱。江湖漂泊，最是知己难遇，好友难寻。你们二人呢？风兄错了，他不是我的朋友，他是我的仆从。仆从？这个是他的卖身契。风少侠，我只是个小小的仆从，哪配给唐狐狸当朋友啊？喝，这是天上云和唐公子之间的义举，某就不予置评了。此茶甚是清香，天上云，多谢。哎，这才是你的。风兄见笑了。风兄，方才你说到的那处风景优美，你与江城的隐居之所是在花溪尽头，风崖之畔，流连小筑。待我们完成与江门主的7天之约，某随时欢迎唐公子和唐公子的朋友们光临寒舍。流连小筑。风兄，唐某从未见过燕江的晨景，不如你陪在下去船头一观。甚好。晨光和煦，好景啊！此等好景，最宜让人清醒清醒。唐公子，你这是违约！唐狐狸，这是什么意思？风剑侠，你们的故事，唐某听了，兴趣有，但不多，值不上在下奔波的价码。某以为唐公子是个顾念朋友之人。唐某没有朋友，又谈何顾念朋友？风剑侠，你误会了。可是唐公子，别可是了，人家都说了，人家没有朋友，还想和黑心狐狸做朋友，怎么被吃的只剩骨头，怎么死的都不知道？
唐公子。有话就说。刚刚什么情况？你们昨晚不还相谈甚欢，怎么突然就翻脸了？那天江澄告诉我，最早让他吃下星鬼九星丸之人是风传香。怎么可能？他们不是生死之交吗？赤云，你一向嫉恶如仇，我怕你忍不住。背信弃义之人，我确实不会忍。老子这就跟上去看看，要真是他下的毒，老子一刀就把他宰了。赤云这是要去哪？阿谁姑娘，我得跟过去看看。我相信我们有共同的敌人。你想问什么？公子想让池大哥跟着风剑侠，为何不直说？被人指使和自己主动，对别人来说可能差不多，对池云可是有很大的差别。大部分时候，我更愿意让他保持一个愉悦的心情。我以为你会问另外一个问题。什么？手。昨日，你明明看见我受伤，且他就在你眼前愈合，你不好奇？阿谁只是觉得，每个人或许都有不想为人所知的秘密。姑娘，你很聪慧，但很可惜，你忽略了一个很重要的事实。池云和钟女侠都下船追踪去了，现在的船上只有姑娘你我2人。阿谁姑娘，派你来的人难道没有跟你说过唐丽慈有多危险吗？阿谁姑娘，你是豪府唯一的幸存者，也是流言选中的证人。告诉我，我的朋友流言为什么会选你？我不知道，唐公子。抱歉，是在下失礼了。唐公子，你的道歉根本不是出自真心，因为你不在乎阿谁是否原谅。你为了获得想要的真相，不惜用最粗暴的行径试探我，一点也不在意别人的想法。可这样的唐公子，却愿意管风剑侠和江公子的事。公子能告诉阿谁，这是为什么吗？流言将你留在我的身边，果然有他的用意。什么？跟我来吧。人呢？应该就在这附近才对啊。剑侠，江老师，风剑侠，
来，快坐下。来，把这个披上。钱青羽，他怎么会在这里？冯剑侠，你怎么会掉进水里去了？还有，那位唐公子呢？唐公子忽然翻脸，不再与某合作了。这过河拆桥。江二叔，你怎会来此啊？我还不是为了婵儿的事儿吗？昨日听剑侠所言，婵儿服食邪丸一事，另有隐情。没错，某怀疑他是被下毒了。竟然，可恶！真是可恶！剑侠接下来要作何打算？某与江城乃是至交，定然要将下毒之人捉拿归案，血债血偿。婵儿有剑侠这样的朋友，此生不枉了。剑侠可否带上江某一起同行？黑白两道，我们雁门还是有一些门路的。多谢江二叔，这样自然是最好的。那咱们走，我们还是赶快找个地方，先把你身上的衣服弄干。走。先不说这风传香是不是有问题，这江二叔怎么比江城的亲老子还积极啊？不太对劲，我再看看。干嘛还抽风啊？跟上。这是哪儿？花溪。江公子与封剑侠曾经居住过的地方。唐公子，你不是不愿意帮封剑侠了吗？还是唐公子是想与池云兵分两路，一起调查江少门主的事情？你猜对了开头，但却猜错了结果。在下确实毁了与风传香的约，不过我来这里是因为13楼将线索指向了这里。二位的茶来了。我们既然知道下毒的是他，为何不抓他？我是急性子，我又不是个傻子。我敏锐的江湖嗅觉告诉我，这个里面肯定有鬼。封剑侠，大哥脾气暴烈，若是让他知道你让唐丽慈跑了，他指不定会做出什么事儿呢。二叔难道是想到了更好的办法？13楼，那是什么地方？什么事都知道的地方。13楼有全天下最厉害的杀手，和江湖间最齐全的情报，只要你付得起价码。那座楼在什么地方？13楼位置神秘，江湖鲜有人能知晓。但若想与他交易，就要去往他的前哨站——不换楼浮沉地。你如果还想要这双眼睛，我劝你别瞎看。我听说落魄13楼有全天下最厉害的杀手和最齐全的消息，那这里就是不换楼浮沉地了。那落魄13楼呢？钟女侠，你知道此地为什么叫不换楼浮沉地？那是因为此地当真会浮沉。什么意思啊？每月15，正好便是今天，正好便是此刻。它便会从此处江面升起，届时你便可以登上这不换楼，去和落魄13楼做交易。至于你想见到真正的13楼，条件还不够。
棺材里。阿谁不解，既然如此，唐公子为何不直接去13楼买江少门主与封剑侠的真相呢？刘演布局这桩桩件件，就是想让我在雁门的穷追不舍之下，迫不得已再去一次13楼买消息来自证清白。可唐某束手就擒，打乱了他的计划，于是他又派来了风传香，只要我不依他的计划行事，这一局他便赢不了。所以公子便将封剑侠踹下了水。可封剑侠为什么会听命于刘演呢？这便是我们此行的意义了。江湖上的事，真让人匪夷所思，又让人毛骨悚然。叨扰，有主之宅，进门叨扰，方是礼数。你认为江澄和风传香哪一个说的才是真的？江澄说，下毒之人就是风传香。一个人在任何时候都可能会说谎，但绝不可能在将死之时，在未了的心愿上去撒谎。所以，江澄的话一定是真的。至于风传香，言语可以骗人，恨意和杀机或许可以通过巧妙的隐藏而不被人发现。但一个人住过的地方，天长日久留下的痕迹不会骗人，尤其是友情。就算他能骗得了1日、10日，但是他又如何能骗得了每一日？花月照江风。他们两个说的都是真的，可究竟是什么样的误会，能让他们这么好的朋友不能当面说清楚？既然他们两个说的都是真话，缺的就是一个不能说也没有机会去解释的误会。替江澄压制毒性之时，我便发现他体内积毒恐有鲶鱼，因此半年多前，江澄来找风传香时，他就已经身中星鬼九星丸之毒。只是他自己浑然不知此事。风传香为了帮他延缓毒发，只能暗中继续让他服食邪丸，将其混进食物当中。可不巧，正好被江澄撞见，所以产生了误会。我本就疑心豪府血案后，为何13楼送来的是榴莲小筑血案的线索。现在我更加确信，从一开始就没有一件事情是巧合。可是公子早已知道他们说的都是真的，也知道卷入此事是刘演的布局，为什么还要来这里一趟？这一切不过是唐某的推测，是真是假，入局还是先局，一探便知。公子，前面已经没有路了，能找的地方都找过了。既然能找的地方都找过了，那就只可能在这里了。阿谁，这世上真的有可以托付性命的朋友吗？你先随信燕去雁门，唐某去一探究竟。公子。
一头成，一头败。欢迎诸位来到不换楼，敢问哪位客人率先出家？我。客人出价几何？一双凄凉目，3根含恨齿，5滴心头血，实在自由身。这是要换什么？一个真凶。扁担，你觉得呢？这位客人，这筹码怕是不够，除非什么？拿命来！江二叔，你这是杀你！怪就怪你自己非要惹祸上身。本来成儿一死，杀人凶手供认不讳，我大哥怒发冲冠，就会得罪中原剑会，到时候我理所应当就是雁门之中。这做梦都能让人笑醒的好事，居然就这么被你突然出现给搅黄了。我花了高昂的代价，跟13楼主换了一个杀你的机会。此时此地，不会有任何人来管你的闲事。你今日必死无疑。唐公子，我想找到传香，问他为什么害我？是生死相交的朋友，为什么要自相残杀？若有人因我而杀人，有无辜因我而受害，这算不算是我的因果？唐丽慈，你看到了，这样一粒小小的药丸，就能让最好的朋友反目成仇，亲人背义相杀。谁能抵御得了一夜之间坐拥荣华富贵和绝世武功的诱惑呢？我已经让他遍布整个神州，他重新现世，都是因为唐丽慈。这次，我要让你生不如死。让你的朋友做你的警钟，谁让他们信错了人，你救不了他。流言的蛊虫，救不了他们。流言，我是要找你一样。
此时此地，不会有任何人来管你的闲事，你今日必死无疑。今天这闲事，老子管定了。雁门的叛徒，敢在老子面前杀人灭口，名门正派龌龊起来，比老子的黑窝子还黑。封剑侠别怕，我罩着你。天上元，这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们偏来投啊！既然你们都那么想死，那我就让你们今天都死在一起。杀！没事吧？怎么回事？显然是江青宇早就买通了这里，要置封剑侠于死地。现在当务之急是离开这里。想走？我可是赌上了一切才换来的这个机会。江副门主可是想清楚了，这桩交易之后，你可就一无所有。楼主错了，这桩交易若是成了，江某就什么都有了。可是我看这里迷雾重重，根本找不到生门。这不换楼的迷雾阵，用肉眼确实很难找到生门。柯某多年来修炼玉兰剑意，可追踪空气的流动方向，找到生门并非难事。还是你靠谱又聪明，往哪走？那边。我们走。就再也没有人追查程儿的死因。听这风声，应该是浮沉地要沉到海底。你们跟着我，我带你们出去。江青宇，你向江城下毒，无非就是被流言蛊惑，贪欲使你自招邪魔。 悲啊！这个江湖实力为尊，待我成功登位，谁又敢说赤血丹仙的雁门门主不是正道啊？破乱人心，大国回应。追上！是程儿的大业。 唐狐狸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还抓了江青宇？
谢唐公子留他一命，此人乃是我中原剑会重要一番。现在最重要的是离开这儿吧，往哪走？这儿，这边，除了在这边。慢着，唐狐狸，我们得赶紧走了。是啊，唐公子，这地方快要沉了，时间拖得越久，怕到时我也找不到出口了。哦，是吗？是出路，还是去往阴曹地府的死路啊？唐公子，你不信我？我信风传香，但你是吗？唐狐狸，唐公子，为什么？因为真正的风传香已经死了。就在半年前，所谓的风传香离奇失踪当晚，被江城在毒发的似真似幻中亲手所杀。竟是这样。是这样的吗，风剑侠？唐离子，你不愧是尊主的敌人。重新认识一下，鄙人风流殿花无言。花使者，你答应过我的，如果我帮你，把唐离子他们都引来，全部都杀了，你就会帮我坐上雁门掌门的位置，你可千万不能忘了。闭嘴！鄙人略有好奇，唐公子是从何时知道我不是风传香的？风拂芦花地，月碎花溪山。唐公子，初次见面，在下风传香。风拂芦花地，月碎花溪山。西风一剑去，雁行十里船。唐公子，怎么了？你不识得那玉佩，也不知那句诗，答案很明了了。原来在一开始的时候就露馅了吗？他以豪府血案为引，先是拖中春季所在的中原剑会下水，又利用江青羽对江门之主的贪念，搅动了雁门上下。若我最后未能识破此计，就会在江湖的追杀之下，被迫带着迟云和中春季来到13楼与楼主做交易，逼我亲口说出当年的秘密。4年不见，他的手段还是那么拙劣，跟你的伪装一样。敢对尊主不敬！难道他没有告诉我？见到我要逃。你竟然从一开始就知晓我是假的，还愿意陪我演这出戏？愿意让这些耳入池塘，就是为了顺着尊主的布局找到他。唐公子，你就没有想过，
这一步若是出了差错的话，他们的命……唐某时间宝贵，没有时间陪你再继续废话。找到刘演才是我的真正目的，其他的事对我来说根本就不重要。果然如同尊主说的一般，无情无义，自私自利。看来他也没教你，懂得求饶是好事，懂得向我求饶更是好事。带我去见他。赤云，刘演的手笔。唐离子，你大爷啊！一箭穿心，致命之伤。愚蠢！一体双影，一死一生，一生一死。想不到这世上竟真有这种体质。你觉得我是个怪物？尊主说了，你也是个怪物。怪物对于怪物最合适不过了。唐公子，怪物也能体会人的情感吗？你去告诉刘演，就他这点手段，还杀不了唐离子。我唐离子天下第一。想消恩仇，叫他自己来。滚！唐立慈想见尊主，就循着邪丸来找。你和你的朋友先享受他给你的额外赠礼吧。后手拿出来吧，别等了。我两手空空，
自然是没有后手。粮食？你不怕变成烤狐狸吗？谁姑娘告知，江某已知晓情况。看来在下赶来的正是时候。就知道你这狡猾的糖葫芦。走了。没想到二门主居然是这种人。对啊，他平常可是对门主忠心耿耿的。他的身体被毒融尽，我只知道这个。你走吧，他们那边快开始了，去送你主人最后一程吧。江门主，1年前，江城被江青羽暗中投下新鬼酒新闻，他平日对叔叔不善防备。自然也对下毒一事无知无觉。这么了，直到半年前流连小众，风传香不忍告知真相，反被江城误解。江城因急怒毒发，在幻象中失手对自己的好兄弟出招。风传香身受重伤，知道自己命不久矣，他不想让江城背负杀友之痛，便选择一个人静静地等待死亡。而江城在第2日清醒之后，再不见风传香，又每日被邪丸的毒性折磨。此后，他四处寻觅一个永远得不到的真相，直到他迎来自己的死亡。死了也好，死了就不用面对杀死好友的真相了。更不用成为被邪丸驱使的怪物。你觉得我是个怪物？尊主说了，你也是个怪物。怪物。什么？他受了那么重的伤，没死都是庆幸啊！你却说他伤口都愈合了。是啊，师兄，你快去看看吧，方师兄抢回来的不会是个怪物吧？这小怪物还真行，那么凶，方舟就会给我捡些孤儿、疯子、怪物回来浪费我的药。我数3声，你松开，好不好？1、2。你有没有人性啊？还真下死手，杀不死还没人性，那你可怪不得我了。别费劲了，这半步骨是冲不破的。
小心！师兄，小怪物别跑！拦住这个怪物，方舟！你不要怕，这里没有人伤害你。我叫方舟，是他们的师兄。来。好了。不管你之前经历了什么，到了这里就都结束了。你要是没有别的去处，就在这住下吧。今后这周地楼就是你的家。未敢落痕，却汹涌决堤，皆可及，皆尘缘，一朝夕。望可望，不辜负，不放逸。听雨的声音在耳畔，醒梦中的云遮不住眼眸里的心。复古的烛火，烈的花，慈悲的风，说太多都看破，在坠落这个传说。沉默暗涌，闪过千言万语，汇成为了杀死怪物，你把自己也变成怪物了。阿言，我是邪魔外道，所以我不明白菩萨为何也会入魔。是因为我吗？公子，你来这里做什么？公子久未归来，有些担心。不需要，伤口自己会好。你又做这种无用的事，我说过了，这对于我来说就是多余的东西。阿谁不知道公子想要什么，不想要什么。阿谁只知道，就算会痊愈，受了伤也会疼。公子是在祭奠江少门主和封建侠吗？唐某可不会祭奠两个蠢货，明明还有转圜的余机，却因为自己的愚蠢，一步步走到无法挽回的地步。公子不是这样的人，也不会这么想，否则也不会帮他们了却了遗憾。收起你的慈悲，我是个怪物，我就是这么想的。不会因为谁说我不是，我就不是。曾经有人说过公子不是个怪物，那便不是只有阿谁一个人如此认为。
你若能让伤口不愈合，我就相信你说的话。你办不到，这说明你说的是连你自己也不相信的鬼话。你知道刘演为何要杀我吗？因为我杀了方舟。尊主，是属下无能，未能把他带到我们的火药阵里。尊主，是他没用，我还刺了唐丽子一剑呢。你给我回去！请尊主恕罪。他没杀你，是放你回来跟我问好，是不是？他说，这一点手段，还杀不了唐丽子。他武功绝世，天下第一，想消恩仇，要尊主亲自来。多么可笑！他让我去寻他，还想与我消了恩仇。尊主，接下来的计划就交给小红去吧，如何？唐公子，成儿，他杀了封建侠，杀人就得偿命。老夫愿自断一臂，替成儿向江湖谢罪。江门主，新鬼九星丸只会蛊惑贪妄之人，欲壑难平，神仙难救。你的这只手臂，唐某收下了。但如今的江湖遍地波旬，这只手臂暂且留在江门主的身上，会有更大的用处。是啊，江门主，少门主乃被奸人所害，并不能怪他。没错，你也不必自责。是啊，老家。狄仁血，雁门风，死无常，枫叶红。从今以后，诸位之事，便是我雁门之事；与诸位作对之人，便是我雁门的敌人。江门主，您言重了。在此谢过。